大家好，我是老米。咱们资深投资者们都知道，利率代表了资金的成本。2022年，全球房地产、股票双杀，外汇市场美元独强。这一年的投资重点在于现金流，造成这一切的主要原因，那就是美联储在2022年初宣布进入加息周期。现在是2022年底，在这个承前启后的关键时刻，我们将解读美联储2022年最后一次利率会议的情况，为2023年的利率走势提供一些线索。有人呢可能会觉得很奇怪，为什么要研究一次已经结束的利率会议呢？主要原因就在于利率会议的相关文件会对未来的利率走向提供指引，而这会给我们的投资理财带来巨大的帮助。举个例子啊，这是2022年1月到11月美国独立屋中位价和美国利率走势的一个对比图。从图中可以明显的看出两者之间存在明确的反向关系，只是呢美国独立屋中位价对利率的反应呢要迟缓一些，存在着翘尾效应。关于这个翘尾效应，以后老明可能还会单独再开一个视频跟大家说。我们回到正题，美国独立屋的大趋势呢是直到2022年的6月才开始扭转的，从这之后呢就进入了下跌的大熊市的通道。那些在2022年上半年还在买房的买家，想必已经遭受了重大的损失。其实这一切本该是可以避免的，如何避免这一切呢？在2022年的开头，美联储其实早就告诉了我们答案。我们大家注意看这张表格，这是美联储2022年8次利率会议的一个时间和他们相应的一个决议的结果。从表中我们可以看出，美联储2022年第一次加息就是从这一年的第2次会议开始的，也就是2022年3月的这次会议。但是如果我们仔细去看一看美联储2022年第一次利率会议的文件，就不难发现这样的一句话，我把它翻译成中文。这句话的意思是什么呢？就是说，由于通胀远高于2%，劳动力市场强劲，委员会预计很快将提高联邦基金利率的目标区间。很绕口啊，名词也比较多。通俗来讲，这句话的意思其实就是说，通胀严重，经济表现呢还不错，美联储很快就要加息。我想那些在2022年承受了巨大损失的投资者，如果能够在2022年初的时候注意到这句话，那么他们在2022年选择投资方向的时候，可能就会异常的谨慎，损失也不会那么的惨重。上面这个例子充分的说明，美联储的利率政策是有迹可循的，带有一定的预告性，而这能在一定程度上对我们未来的投资方向提供指引，而这也是我们分析已经结束的2022年最后一次利率会议的意义所在。2023年美联储的利率政策究竟会怎么走呢？我们现在根据美联储2022年最后一次利率会议的情况，从3个角度来进行分析。第一个角度，美联储2022年最后一次利率会议的利率决议。我在美联储2022年第7次利率会议，也就是2022年11月的那次利率会议之后呢，对未来美联储的利率决议制作过一个视频，对未来美联储的利率走向我进行了一个预估，就是这样一张图。图中呢，绿色的部分就是我们当时预估的内容。就2022年12月
这最后一次加息的情况来看，我们这次的预估是正确的。现在呢，我把2022年最后一次加息的实际情况和我们当时预估的这个情况呢来进行一个比对。就基准利率、最优贷款利率、房利美30年长期贷款利率这样3项利率指标来看，目前基准利率和最优贷款利率和我们2022年11月的预估是吻合的，分别是 4.5% 和 7.5%。但是房利美30年长期贷款利率却比我们当时预估的下限值 6.5% 还要低，只有 6.27%。这可能预示着美联储很快就会加息。对于这一点，我们在视频的后半部分还会详细的分析。我们要分析的这个第二个角度呢，就是美联储2022年最后一次利率会议的文件。美联储发布的文件比较多大概有那么5-6份，但是其中最关键的一份就是这个委员会的声明，其中最重要的内容就是这样一句话我给大家标示出来，就是这样一句，然后把它翻译成中文是这个意思：委员会预计目标范围的持续上调将是适当的，这是为了让通胀率回到 2% 而采取的一种足够严格的货币政策立场。委员会对于将通货膨胀率恢复到 2% 的目标是坚定的。这2句话我也通俗的解释一下。我认为这里面隐含了3层含义。第一层，那就是美联储还将继续加息。第二层，加息的目的是为了让通胀率回到 2%。老闵在这里补充一下最新的通胀率就是2022年11月的这个数据，数值呢是 7.1%， 离 2% 显然还有很长的距离。第3层含义，美联储让通胀率回到 2% 的态度是坚定的。最后的总结，美联储继续保持高利率的态度是坚定的。对2022年美联储最后一次利率会议的解读还有第3个角度，也是最重要的一个角度，那就是美联储主席鲍威尔的讲话。这个呢，就是我们今天要讲解的重中之重所在。2022年12月14号，鲍威尔在美联储最后一次利率会议之后对媒体发表了讲话，连答记者问在内一共是45分32秒。我看完了他的这个讲话之后，总结出来了3个要点。第一个要点，整个视频呢，连记者提问在内，一共出现了18个 2%， 反复强调 2%， 这充分说明鲍威尔及美联储将通胀率控制在 2% 的态度是非常坚定的，这是第一个要点。第二个要点，那就是在整个讲话当中我觉得这一段话是非常重要的，那就是这一段我也给大家标示出来。如果把这段话翻译成中文，那它的意思就是预计明年年底联邦基金利率的适当水平为 5.1%， 比9月份的预期高出 0.5个百分点，到2024年底的预测中值为 4.1%， 到2025年底呢为 3.1%。 我认为这段话其实是鲍威尔整个视频讲话的核心所在。我们进行一下重点解读一共有3层含义。第一层含义，明年的利率不会迅速下降。2023年的全年美联储基准利率将保持在至少 5% 以上的高位运行。那些希望明年年中之后利率迅速下降的乐观主义者
他们的想法可能就要落空了。这是第一层含义。第二层含义，至少到2025年底，基准利率预估还有 3.1%。那么这就意味着，至少在未来的3年，像之前那样 0.25% 的低利率时代一去不复返。咱们大家都知道，那个低利率时代造成了什么？造成了我们股市还有我们房地产市场的极度的繁荣价格飞涨。但是大家还需要额外注意到的是，美联储目前的资产负债表缩减规模并没有达到预期，这或许至少意味着未来3年股票、房地产的整体表现都不会非常的好。关于这个话题，其实我半年之前就做过一个关于缩表的视频，欢迎大家呢去看一看。此外，对于美联储的缩表进程，我还会单开一个视频，欢迎大家关注。第3层含义，那就是明年底利率预估为 5.1%， 比2022年9月份的预估呢还要高 0.5个百分点。这就说明美联储主席的预估也不完全就是对的，要不然他也不会在2022年12月的这次视频演讲当中改口，对吧？说明年年底联邦基金利率会比9月的预期高出 0.5个百分点。那么这说明了什么呢？这说明 5.1% 并不是一个绝对不变的数字当然，那他提到的这2024年底的预测中值 4.1%， 对吧？2025年底的 3.1%， 这也不是固定不变的数字中间根据情况的不同还有可能会变化。当然，如果是新的情况出现了，我也会在视频里面更新告诉大家。当然，屏幕前的您呢也可能会有自己的解读，欢迎你呢把自己的见解发表在下面的留言当中。鲍威尔讲话的第3个要点，那就是很令人寻味的一件事情，就是鲍威尔在视频讲话当中虽然表现出来了对 2% 控制目标的坚定，但是他在回答福克斯记者提问的时候，却透露出来了一丝丝对 2% 这个通胀控制目标的迟疑。记者提问的原文呢和鲍威尔回答的原文我已经放在了这个地方，咱们大家可以看一下由于这2位讲话的内容非常的多，为了不凑字数，我就不逐字解读了，我就把大意说一下记者提问的主要意思呢，它其实就是说 2% 的通胀率的控制目标是不是有一点点太过于坚记了？因为现在才 7.1% 嘛，对吧？那么美联储未来有没有上调的可能？鲍威尔的回答呢，他其实你仔细看，也欢迎大家去看这个视频里他的那个讲话当时在回答记者问的时候的这一段，他其实当时回答的时候，你能感觉到他是有一点点闪烁其词的，显示出来了对 2% 这个控制目标的犹豫和迟疑。总结一下其实就是说鲍威尔认为这个 2% 的这个通胀率控制目标目前还是一个坚定的目标，但可能需要一个长期的过程。未来鲍威尔和他的同事们呢，有可能会上调这个控制目标。鲍威尔对这个问题的表态是非常重要，为什么？因为 2% 通胀率的控制目标是美联储整个利率决策的基础，一旦发生动摇，则未来整个利率的趋势体系都会发生动摇，也会对我们的生活及投资理财产生重大影响。如果 2% 通胀率的控制目标真的动摇了，那么这可能就意味着通货膨胀的控制会成为一个反复拉锯的过程，也许会持续很长的时间，通胀长期化恐怕就要成为现实了。
按照最悲观的估计啊，持续10年以上，并不是不可能的事情。关于通胀长期化的问题呢，我在半年之前呢，其实就做过一个相关的视频，这个视频的名字就叫做通胀半永久，感兴趣的朋友呢，可以去看一看。好，我们现在来聊一个非常非常关键的问题，那就是美联储2%的通胀控制目标有没有可能动摇，进而使得美联储改变预定的利率政策，提前开始减息。老米认为啊，这个是有可能的。2个原因，第一个那就是高利率使大家难以承受，美联储有可能提前减息。目前的高利率啊，使我们很多人的房贷都处在崩盘的边缘啊，不光是美国，加拿大也是一样。加拿大其实还不像美国，加拿大更惨。加拿大不像美国那样还有那种30年固定那种长期那种利率，加拿大它是比如说是30年或者25年，对吧？一个长期的利率，但它分成好多段，它的这个固定的这个利率是分成好多段去固定的。比如说5年，然后再续5年，再续5年，可能是5个5年加起来是25年，是这样续的。回到我们的话题啊，就是让我们很多人的房贷其实都处在一个崩溃的边缘。那么这部分人呢，就包含2类，第一类那就是活期房贷的贷款者，对吧？浮动的。第二类，那就是虽然采用了固定利率贷款，但是却需要续约的人。如果利率持续保持高位，我们刚才也分析了，鲍威尔他的态度是，直到2025年底之前，可能都维持在3%之上。加拿大跟美国都是关联在一起，对吧？那意味着加拿大肯定也维持在3%之上，一个惊人的数字。那么这2类人的房贷就有可能会发生大范围的违约，缴纳不上，而这有可能就会是2008年次贷危机的重演。为了避免这样一种情况，美联储虽然在2022年最后一次利率会议之后呢，提高了基本利率，但是房利美30年长期贷款利率反而下降了。我们前面也提到了，对吧？我们在视频的前面也提到了，那就是房利美30年固定期限的贷款利率低于我们当时对12月份预估数值的这个下限，低于6.5%，目前是6.27%，对吧？第二个呢，高利率使经济增长难以持续，美联储有可能会提前减息。这个呢是2022年12月美联储发布的对美国未来 GDP 增长的一个预估表。从表上我们可以看出，相对于美联储2022年9月对2023年的经济增长1.2%的预测呢，2022年12月的这次预测，美联储大幅调低了预测值，只有0.5%。现在呢，有很多大的这个金融机构都对美国明年的经济状况提出了衰退的预测。假如美国的经济情况严重恶化，那么美联储就有可能提前结束加息周期，迅速开始减息周期。假如这种情况真的发生，那么鲍威尔在答记者问时候的闪烁其词，表示有可能上调2%的通胀控制目标，其实就是在为之后有可能产生的利率政策的变化埋下伏笔。由于以上的2个原因呢，我认为美联储未来完全有可能突然改变利率政策的一个走向。最极端的一个情况，那么就是在2023年1月31号，美联储第一次利率会议当中呢，就有可能会做出改变。就目前的情况来看，我觉得它改变2%通胀控制目标的可能性不太大。
如果真的发生了，我会及时的告诉大家。最后来做一个展望，我们来聊一聊美联储2023年8次利率会议的这个时间和未来的一个趋势。这是2023年美联储8次利率会议的时间表。由于美联储目前的态度还是比较坚定的将 CPI 的控制目标放在2%，所以我暂时还不打算变更2022年11月时所做出的对于2023年美国利率趋势的一个预估。纵观2023年美联储的这8次利率会议呢，有3次会议是特别值得我们关注的，那么就分别就是2023年1月31号到2月1号的第一次会议。这次会议之所以重要，主要原因就在于它是2023年美联储利率会议的开山之作，它会对全年的这个利率走向呢定下一个基调。然后第2次比较重要的会议，那就是2023年5月2号到5月3号的利率会议。这是我根据市场的整体看法判断出来的美联储本轮加息周期的一个终点日。美联储是否真的会在这一天改变利率趋势呢？很值得关注。那么第3次需要特别值得关注的会议，那就是2023年最后一次利率会议，就是12月12号到13号的这一次会议。这是美联储2023年的最后一次，而且美联储的主席鲍威尔也在讲话中提到了2023年底的这个利率控制目标是 5.1%， 而这次会议呢，将会为2024年的利率走向提供一个指引。以上呢就是老米对2022年最后一次利率会议的一个整体的分析，以及对2023年美联储利率走向的一个整体看法。我会在后续的这个视频当中呢，及时更新美联储利率会议的最新进展情况。好的，我们今天的视频呢到这里就结束了，欢迎大家收藏、点赞、分享我的视频，朋友们再见。